我就领昂仔出去办个事儿，这家伙让你买菜买这老些猪蹄子，我都不提让昂仔买了。不行，带你2次创业嘛，整个猪蹄子火锅，咱干个买卖再。好吃的话我入个股。你真信呐？我打开线。他就想吃了，他是什么呀？不能成，就你这不要脸的出，跟我哥一模一样。翻阵地了。倒个水，倒包了有点。哎呀妈，这一锅都整不下，干啥呀这？这表面水分擦干。哎，你俩帮我擦调脆皮水。快！小苏打，白醋，这是要做冷面呢。擦干一个，拌一个，放这边晾干。这家又造一盘子，多少个猪蹄子？这是15个猪蹄子，花了200多块钱。我这买卖肯定买这个。这么说的话，我感觉行。抽干的开炸，小火慢炸，先炸了半个点。好了，然后放这大热油里。再复炸一下。哎呦，你了！哎呀，这一下白了怎么？放这凉水里，咋样吧？哎，你们还入不入股？快点的！我跟你干。做卤料，你能不能把摄像头关了别呀？播了，这块播出去，它这个价儿我掐了不播，来块火锅底料，炒化了，再加点料，再加醪糟啊，酱油，颜色必须整漂亮。对，啤酒也必须用。不，咱要自己开店就整点便宜醪糟得了，再便宜的啤酒也没水便宜。转高压锅里，我还以为这是涮了。关键了，糊弄了都。你摸一摸，到时候就这个嘎嘎稀汤，而且这玩意儿减脂，油都炸出去了，脱脂猪蹄儿。宣传时可别写着315取该举报你。压20分钟。你们想吃啥涮的呀？收拾收拾。这小配菜也行啊。这干啥？整这些？说想吃啥自己涮点啥。哎呦我，哎呀，又够挠铁皮了，朋友们。先吃得先涮再涮。先吃火锅底料，整个猪蹄子火锅呀！底料先吃。来，朋友们先吃。口感比正常居然有嚼头。一炸完嘎嘎吸汁儿。先生当时要离开食坛，我是极力反对的。看看芯儿，芯儿揉成骨头了，还看芯儿呢。这家伙更看不到芯儿了。都麻点。里头软糯糯的。能行不？开店能不能行吧？行。那不用，不用。不是。我采访一下这个正在减肥期的猪蹄深度爱好者。哎，别说那话。哎，他卸下来吃。哎，看看这吃一盆亮一盆，这吃心眼儿都长脑门上了。两种口味，这个是麻酱奶。哎，就这画面给他定格，然后到时候那个宣传海报就用刚才那画面。大黄瓜。哎呦我这，哎毛肚，来点肉，这底料老香了。我来点这个肥牛。我来点蟹柳，肥牛猪蹄儿蟹柳面，我告诉你，是你这个必须招牌。我不行，带这小子，我寻我加口蟹柳，一点没给我剩。你说不要。这看他吃太香了，给饭里应该能吸。这玩意儿你和饭，来朋友们找一口，我来一口啊。或者你再整点鱼薯。像我吃面条的。哎呦我给兄弟干啥呀？哎呦，我这黏糊呢。为啥用它煮火锅？它那汤底儿有胶质，能挂面条上。对，它皮有胶。这火锅我投定了啊。都觉得这项目行呗？可行是吧？加一。来，那我先打个头，我投10万。我20，我50，10万。我也50。没有啊，关键是。你且不说有没有，来先把猪蹄钱 A 了这顿。对。是吧？还不是200多 A 都没有呢，吹什么牛逼？